这是我第一次真正意义上徒步。阿甲，快跟上。OK， 马上来。走。哇，你来了！就是你说的大好河山啊！你走，前面开阔了就很美。这真的才是五彩大公鸡。哎呀，这个阿莫头摇。老妈一直说去徒步吧，一年四季都很美，哪怕现在是冬天，但也有很美的叶子和花。何况还有今天这么棒的太阳，哇，好美！一起走。那行，反正阿菊期末考结束了，我呢暂时也闲下来陪陪这些老的小的吧。妈，你刚才有一坨翔，哎，都看到好多了。哎，明白。但是那个翔真的好大呀，还有好高。你累吗？我不累。真愿意出汗，你先脱掉吧。阿菊，你又探路了吗？我有奥利奥就好了。浩哥这个吃零食了对吧？你想吃什么？鸭舌是吧？阿甲。我走不动了。马上就下了，现在走更累了。加油！阿甲牵他。走了力。小弟等我一下。大自然很神奇，可以把人类每一口怨气都吸纳，再给人类一个晴朗的心境。我爱上这样的感觉了。然后你再踩这个杖走过的地方。但爱不爱，爬这么高，现在要干嘛呢？吃饭呀！哇，这个真的太好了！哇！来，面，就那个面。这面要怎么咬啊？我也不知道。对，要用这个来。哇，诗和远方要有，但人间烟火也要有。我们都好喜欢这样的家常菜，好福州，好好味。今天的所有我都喜欢，下次徒步老妈一定要叫上我哦。